Hi, so that's day two of our Bali trip. Plan 从乌拉都，我们要下去南部乌鲁瓦都，就是很多海边的地方啊。因为那个路程有点远，所以我们在那边住一晚一个便宜的酒店。你们刚好要去乌鲁瓦都一日游，那你们要继续看下去啦。 Day two. I'm gonna say I'm late, but I just have like 10 minutes for breakfast. 然后我看得出我今天画的眉毛吗？野生眉。 Today go Asian. Today I go Western. 看起来很少，对不对？因为它只有那个 fried rice tom yum， 还有 fried noodle， 还有鸡肉。Yeah, I'll take this one. Indian food 对他来讲有点太咸 ，Bali food 啦 ，OK， Bali food. 那等下我们去巴萨 ，right？ 是巴萨吗？我化妆化到这样去巴萨？哇！我也忘记，我一直以为去 beach， but all right. 有人被 compliment very strongly by the manager. That's so sweet of her. Hello， 今天呢，我们从乌塔去到乌鲁瓦都，然后我们先去乌塔的 Morning Market， 就在这边，想去看看它这边是 local market 啊，它们没有太多 tourist 的 place， 这里看人家卖菜啊，卖水果啊，差不多6-7点就开了，好像早上，然后来这边找到一点小吃 ，Let's check it out，no expectation about 这个巴萨，他找裤子，耶，这很长耶，还是还 OK。 这个风景，湿湿的，然后结果松荡了，长鳗鱼的地方，要吗？你要这样，要啊，要。OK，我们大概逛完了巴萨，它其实就是像我刚说的这样子，可以来体验啦。如果你们要的话，因为还蛮靠近我们住的位置，它 ，and then 接下来呢，我们就是再走着去 Poppins Lane， 有一个很漂亮的地方，不？ 哇，哇，nice啊！这样随便走一走就可以看到这些很漂亮的建筑物。Where are we heading to right now? Office Lane One. 蛮好走的耶 ，unexpectedly， 因为它有 green， 它的路平平的，很凉。看另外一个地方就比较晒，这边很 shady 啊。你知道我老公现在 interested in why not？ 这个什么水晶球宝宝吗？这样一个很漂亮的地方，然后价钱是一般可悲的价钱，我以为会很太 touristy price。环境很漂亮 ，it's like outdoor， 虽然太阳很猛，可是呢还有很多树，你看，它有这些 like 芒果树，你这样子从这边进来，然后一个小吧台在那里，然后如果你 outdoor 拍照比较漂亮在这里，然后它有上面楼上的区域是比较木一点的地方，然后我们在一个比较像 gazebo 的地方，然后这边的坐这样子。 First beach here，很漂亮，很值得来。后面的 wave，好恐怖！我们现在在 Gurgur Beach，很漂亮，很值得来 ，so beautiful， 不多人，来这边游泳。 5 over 5。你们看苏纳米影片，然后一些人一直不跑，对不对 ？Like Grandma, one of them. Are you sure? 你看，哇，这个不是苏纳米 ，for surfing， 不是开玩笑的。 Myself, think how I changed.
How I really don't care if you are here or if you don't stay. Now feel those winter blues. 我做完那个发型，我粘在我裤。 Mine too， 再晒我的皮肤，那皮肤感也是弄湿了。 Pretty weird that day when we did not exchange our hellos. I wasn't looking out for you. I'm sorry, I'm so shallow. But I'm still looking forward to watching part two of Deathly Hallows with you. I'm proud, oh my gosh. 它是比较有那种山洞的海滩，是我选的海滩，不是就要全部就死海滩，这边就是那么酷哟。你看它的沙滩，它沙滩不大，它就是这样子罢了。因为它很靠近那个岩，请问它是一具浮尸吗？刚才我的 sand 是很多那种很稀奇五颜六色的沙粒，然后这个是很多的小石子呀，中虾。 真的很漂亮，不得不说，村的。Is it safe? I don't know. Let's go. 我觉得它在Greenbow Beach的特色啦，就是很多石头，然后那个浪拍打在那石头上，然后有那个花浪。 Beautiful, it's just not like 平常那种沙滩， you know? 哇，真的很漂亮。然后这边的海浪很大，哇，这个才是恐怖的吧？ Shall we run? 还是有点used to那这边的 wave 了。我们去，看看，Shall we run? Babe, I think we shall run. Shall we run? Shall we run, babe? Yeah, I want to run. Relax, relax. 看我的紧张的小腿推，真的吗？OK， 装着脚发抖。现在不行，我要学习第二次，惊吓了 ，no joke。哎，看这美吗，风景啊，老公，对不对？ 看看这边的风景，漂亮漂亮。啊，要跟我的粉丝们讲哦，有心脏病、血压高什么的，要来。来这边看就好了，很漂亮了。下去容易上来难，跟结婚一样，要结婚容易要进一步容易，对吗？难呢，难。我讲，要看我白斩鸡哦，平常也没有做运动，在我后面的两个猛男 ，OK， 6块肌、6packs。上来的时候反正像牛这样，先去 ambulance 啊，哎，做特效，现在我再等10分钟。选一个很漂亮的 Greenbow Beach 之后呢，本来我们是想要去那个叫 Suka Express 的cafe，我是不嘴不是很舒服，就去下一个 beach， 想看 sunset 的地方，是Uluwatu Beach。看了我到时候要不要去 single fin 先吃东西看夕阳。 特别是贵的，你走下来的时候，你看到一群富人，还一群女人在那边卖东西的时候，然后你就转左，你不要转右，你转左，走过来小路走下去。Nice, thanks for coming down, baby. So 漂亮。OMG，那个水从那里要突然间飙快。 然后踩了小船，腿是快递，漂亮漂亮。接下来我们这边看sunset，你看这边，哇，好美，它的岩石真的很漂亮，真的不得不说，转起来，哇 ，look at that。从这边走出来之后，又是一个很漂亮，look at that，看这边全部的石头，哇哦，那海很靠近 ，literally。
我们从下面看的话，这边有很多，其实不一定要去 single fin， 我们是在下面看，本来想要去 single fin 的，后面决定哎，就在那里看好了。外面是马龙里面蛮漂亮的哦，好吃的。嗯嗯，那很丰富啊，有点 red rice， 那 white rice 不错啦，就很 homey 这种感觉。你知道为什么他们叫乌鲁瓦杜吗？那个地方，我以前有跟你讲过 ，if you remember。因为乌鲁呢是最乌鲁那个最角角那边，那个地图它是最旁边那边的沿海那边。瓦杜呢是巴杜的意思，是很多石头。所以他们那乌鲁瓦杜比，他们其实很多那种 rock along 那个 sea， 讲到哪个？就是这样子啦哦，在乌鲁瓦杜看海看夕阳，如果你要 have a sip of cocktail dinner 都可以。偏贵，好像按摩啦，就比较 touristy 的地方，所以那个价钱会比较贵一点。因为有一些他们是会去那种什么 beach club 之类的，我看价钱是偏高。normally 人家会待那边比较久 ，chill 啊，跟朋友。但如果你只是想去体验那一边的夕阳，或者是去感受 what the beach 的气息，根本不需要去花那个 extra 的钱去那个 beach club， you know？ 如果你不是要跟朋友 party 的话啦，免费去看海，拜拜。I think this is the beach, you're not too sure. Why, dear? Why? This place is not a lot of people know, even the local driver also know, not just our driver.